一路走来不容易，懂我的人不离去，只要你们在这里，就不怕风雨突然来袭。不够努力不幸运，就没资格耍脾气耍任性，因为你们的肯定我不犹豫。人生太多道理，管它什么向前进，勇敢相信自己，就能无所畏惧。给你最猛的爱，把握现在。Never ever give up to fight for life。又是你们几个啊！每一天都跟我迟到，全部手拿出来！迟到，迟到，迟到了！啊，迟到！迟到！喂，给我站住！喂，你呀，给我站住！喂，我是老师。给你最猛的爱，把握现在。Never ever give up to fight for life。面对排山倒海，掌握。精彩，给你最猛的爱，直到未来。Never ever give up to fly up high， 直到最猛的爱退场回败。爱永远都在，从没有离开。Good morning， 校长，我是孟先生。喂，你是来收保护费的吗？校长是随便给你进来的吗？大的礼貌。请问你是哪一位啊？哦，我是孟先生。其实我听说你们这边要请老师嘛，所以我就来 interview 啦。你确定你没有来错地方吗？哇老，这样的发型和装扮，校长，你知不知道刚刚他从篱笆爬进来的，自己没有 standard 啊？喂，你还是回去当你的小混混吧，好心。校长，我是认真的来应征的，我也想为这个社会付出一点贡献。这里不适合你，你还是回去吧。哎，请回去吧。校长，你就给我一次机会吧。我知道我以前是流氓，难道流氓不可以改过自新吗？流氓就是这个社会的垃圾吗？喂，你有完没完啊？再不滚开的话，我就报警了。校长啊，我在这间学校可以身兼多职，我不只可以当老师，也可以当校工，帮你清理学校，看管学校，什么都是 free 的。free 的。还不错，我们学校刚好请不到校工，又可以省钱。好吧，校工方面的，要过夜的。过夜没问题的，为了可以当老师，我什么都愿意。校长，我们不是说过，学校要节省电源吗？晚上整间学校的铁门都会锁起来，他睡哪里啊？哎，你不用担心，我有自己的那个帐篷，我可以睡帐篷啊，不需要用到你们的电的。这家伙不错，非常刻苦耐劳，去要紧吗？就是省钱。好吧，我给你一个机会，你先实习两个星期，如果做得不好了，你就不要怪我们不录用你了。谢谢校长，那我回去打包，今晚就来过夜。哼，没什么好开心的，就给你实习两个星期做纪念吧。喂，那什么坏了？去看一下。哇！你们看那边！哇，校委，你们看，这边一个暴露狂啊！这搞什么鬼啊？为什么学校会来个校委哦？哎，可是这些校委看起来又很像很正常这样哦。喂，校委，有人在学校里面弄内裤哦！你看！哎，没有看过人家穿内裤啊？你们有穿内裤吗？没有穿内裤才是校委啊！你们这里干嘛？他是你们的新老师，上去上课吧。新老师啊！神经病！一路走来不容易，懂我的人不离去，
只要你们在这里，就不怕风雨突然来袭。不够努力不幸运，就没资格耍脾气耍任性。因为你们的肯定，我不犹豫。人生太多道理，管他什么向前进，勇敢相信。咖啡给我喝啊！是哎，我也是要吃饼干呢。对对对，就是上次那个奥利奥饼干，很好吃的。对，拿出来啦，还等什么 ？OK OK， 等一下啊。哦，那个奥。哎呦，讲话给小来嘛，快进来啦！没吃龙龙浆。有好料没有请老师吃啊？哇，老师，你的棍很大条哦。可以，老师，你要吃多少都可以的。小明、芬迪，拿一支给老师做，记得啊，泡一杯高高高高高的高标给老师啊。哇，这什么咖啡那么好喝？哇，这饼干这么难吃的。怎样，老师？好吃吗？薄荷口味的哦。嗯，好吃。各位同学，我姓孟，大家可以叫我孟老师。我来这边实习的，教你们华语，希望你们以后多多跟我配合啊。啊？配合你？你配合我们，我们当然配合你咯。你看什么配合吗？你配合我们抽烟啊？作弊啊？还有打 game 啊，睡觉啊，撩妹啊，我们不就配合你咯？是咯是咯，王老师，你就乖乖听话咯。那我们上课啦。看，没有看过啊？那红内裤连 Superman 都骂杀了。Superman 干啥生意有啦？勇于认错是好学生。为什么会在这边？发生什么事了？
也很可爱耶，可怜没人爱耶。这种白家肯定得罪很多人呐、啊。哎、欸，听讲哦，他不得罪谁啦？准备被人家丢去外面啦、啊。是啦。人家已经很惨了，你们不要这样嘞。老师，你感冒啊？我这边有药，记得吃哦。这个小主任干嘛常常出现？难道是暗恋我？你是谁？我是傻逼吗？傻逼？不是啦，是傻逼。你来做什么？嗯，我听说那些同学欺负老师，哎，实在是太可恶了。哎呀，不要再提他们了啦。瑞老师，你要干嘛？哦，来点按摩啊。按摩？对呀、啊，你按一下。不用紧，不用紧。哎呀，好像有发烧哎。你不用按摩啦，我怕痒的。哦，这样我给你按屁股，来来。来听说那天老师伤到皮肤了，耶、yeah, ！老师，你看一下，哇！老师，哇！老师，哇！有女同学啊！天哪！我们都被逼无耻下流了！你够了啊！我们什么都没有做哎。哦，就是你原本想做什么的啦？就是你看我录下来的。老师，证据，证据！老师。如果你不想看到照片在网上，限你3天内50000。老师，如果3天内没有交出50000，你准备红一波啦你！你说我还可以当网红？来，继续拍，快点拍啊！来拍啊！拍快点！拍拍拍！耶！ Yeah! 来。庆祝一下，我们很快就可以得到50000块啊 ！Yes， 我们拿到这50000块，一定要去旅行。Benny， 你呢？前面讲话。哇，当然是最重要要吃啦！我要变一靠，我要医好我的口吃，一个屁啦你！口吃没有医啦！口吃，来哈，再来喝多一次。耶、yeah! ！再来一次！耶、yeah! yeah! ！再来最后一次！耶、yeah! ！喂，你们看，全部给我抓起来！要跑就要跑！你是新来的是吧？那小女孩啊，都给她绑在旁边，不要给她靠北就好了吗？哦，还问了没？而且还这样 Q。哦哦。你们是谁？打我们的吗？有话好说。小伟，你懂我是谁吗？你有打听过我们吗？哎呦，还打听嘞？我看你是不想吃米了啊？哦，我现在就打告你啊，看你还有声音吗？打听跟你别靠北。懂这个是什么吗？麻袋。错，这个是拿来闹你们的麻袋啊，叫你别打听你们。
救救我！你们到底要干什么？现在来喊妈妈，有用吗？这个声音这么熟悉的，你到底是谁？刚才谁讲话这么大声，勒索五万块啊？原来是蒙老师，你不要忘记，你的照片在我们电话里面。蒙老师，你身为一个老师，你这样子做对吗？我点吗？再吵，我一把盘给你们死。不要玩，是什么来了？这个很像是屎，还是老鼠的声音啊？你们到底要干嘛？怎么？啊？怪你这样会怕老鼠跟蛇的咩？以后你们敢再欺负我的兄弟，我现在就把蛇跟老鼠放进麻包袋里面，咬掉你们的骨骨叫，给你们变阿瓜，看以后还敢怪懒吗？我不敢了，有了，你们讲放就放啊哈！来，宝德，你敢敢大大力讲，你要他们讲。先脱掉麻袋吧。给我跪下道歉，还有照片马上删除。等榴莲店哈，还不要跟老师讲 sorry？ Sorry， 蒙老师，对不起，老师。还有啊，他是我的 brother， 以后你们看到他就等于看到林北，哦，他累了就跟他按摩，他要上厕所就跟他扶住。扶住什么？骨胶啦，扶住哪里？听到没有？李兄弟，不是现在了。啊，我昨晚这样对他们，会不会太过分了？他们会不会跟校长投诉？这样，我可以继续当老师吗？孟老师，你真是太厉害了，你是怎么样把学生给教好的啊？小事啦，我是用我的爱心去感染他们的，小事小事。我太 surprise 了，哎，继续加油吧。嗯，现在才刚刚开始，以后把学生教好之后，你很快的就成为老师了。谢谢校长，我一定会继续努力的。嗯，很好，加油。这么快就收买了校长，看来真的不简单。搞错哦，阿云居然叫我们安静哦，那你点就点啊，再不点一拳给你呼下去了。哎，对同学不要这么凶，温柔一点。哇，今天腰酸背痛啊。小明、平弟，还不快点去帮老师按摩？哎 ，no， 我要的是你们帮我按摩。平弟和小明泡咖啡，准备吃了就好了。坐，老师，坐，来，老师，我帮你按脚啊。嗯，老师，多大力吗？老师，你要咖啡？哎，大力一点，大力一点。需要按吗？可以。老师，这个力度 OK 吗？这个力度 OK 吗？老师，再大力一点。按老师舒服一点，往大力一点。好。嗯，这样够，这样够。OK。这边，好吧。老师，这个力度 OK 吗？还不错，最好再大力一点点。老师，这个头 OK 吗？嗯，明丽、小明，按大力一点，让老师舒服一点。这个魔老师到底用了什么魔法，可以让他们变成这样 ？Good， 好吧，大手贴他弄一下。哼，我一定要想办法才对。好吧，脚趾按一下。
咦，什么东西？难道是鬼？出去看一下。怎么那么多烟啊？哎呀，我是猛先生吗？这样猛，鬼看到我都怕啦，睡觉去。莫名其妙，连鬼都不怕，看来要好好计划一下怎么赶走他。我们走着瞧。你呀、啊，无精打采，扣分！你还穿那么短，扣分！起来，染头发还去隆胸，隆胸还不承认，扣分！刚才说话的那几位，不要以为我听不到啊！给我出来！阿元、贝尼、阿旺、迪森、小明、菲尼，给我出来！你们三个啊，衣服给我塞进去！不觉得自己像鬼啊？老师，这是我们的 style 吗？我们有我们自己的 style 吗？妈妈叫我们要找到我们自己的 style 吗？对咯，还有自己的创意吗？笑笑笑笑笑笑笑你的头啊！你敢骂我笑？全部给我转过去，转过去！啊！笑！小主任，这天呢？主任轻一点，轻一点！啊！啊！对！小主任，怎么你的脾气今天这么大？小主任，你有什么不爽，你就跟我们讲啦。哼，你们几个还好意思说？那天我看到你们干嘛对那个蒙老师这么好啊？帮他按摩、倒茶啦，还给他吃东西。哦，小主任，我明白了。那天我们是卑鄙对好的，我们做戏罢了。是啊，小主任，你知道他是怎样欺负我们的吗？你不要乱讲啦，等下又惹上黑社会。黑社会？原来他是用黑社会来威胁你们啊。是。哼，我终于明白了。是啊，小主任，我们是卑鄙对好那种，我们是做戏罢了。没关系，我们再一起想办法怎么对付他。进。
其实蒙老师对我很好，他就像我心中的英雄。考什么？你看你考什么知识？你考什么98分？你考什么成绩回来？上一次你考100分啊，每天玩手机玩手机，刺激刺激，现在你变成垃圾了，社会的垃圾了。你看你，喂，安迪，98分还不够好啊？我骂你垃圾婆、神经婆，你会开心吗？岂有此理！所以，不会教小孩子啊？打电话给我 ，OK？ 是，哎，我有一个华语字不明白，你可以教我吗？华语字啊？哪一个字不明白？这个开道荼蘼是什么意思啊？开道荼蘼，我是来实习的，我也是半桶水的，没关系，我们一起来研究。看看这边有解说吗？这里有，这里有。咦，被我逮到好机会，哼！王老师，哎，小梦，你看我带来什么给你？哇，有好料哎！那我们就吃了才问习功课 ，OK？原来你真的很贪吃哎！你买给我吃的还叫我贪吃？跟你开玩笑的啦。蒙老师，真的很感谢你，常常听我讲心事。在这间学校啊，从来都没有人理我。不用谢啦。蒙老师，不如我们打勾勾，你以后永远都成为我的好朋友，好不好？你们看，那个蒙老师啊，狐狸尾巴跑出来了。他来这些学校啊，根本就是为了要捧蒙这些女同学。小主任，那个好像不是狐狸尾巴嘞，嘿，简直就是一只很大只的金秀拉。对，你看那口水都要流出来了。对呀、啊，快点把这金秀拍下来。是啦，芬迪，你快点拍下来啦。我才不要，我手会抖。哎呀，哪来了？笨手笨脚，美女，你拍，快点。快点。拍下来。有了。小主任，假户口我们开有很多个，接下来应该要怎样做？你就先放照片，然后你就写这个男老师是个变态佬。他专门找那些很单纯的女学生，然后呢跟他们搞暧昧。OK， 小主任。然后 Dixon， 你就假扮另外一个网友，你就写真不要脸，在学校竟然做出这种事，不良示范。教主任，这样我就写哦。现在学校的老师和学生都那么不要脸的话，成何体统？再加多一个问号 ，OK 没有？可以。那小主任，我要写什么？哎呦，你就写狠一点，你写一对狗男女，我要让校长看到啊，哼，看他还有没有翻身的机会。肖老师，都这样多人写啊，我看我还是不要写好了。你敢？当然是越多人写越好啦。你就写一个 bitch， 一个 wolf。喂，小明，你写什么？哦，我写了，希望你们
早生贵子。你有病啊！你以为他们结婚啊？你当然要写狠一点啊。你写，你看那个女的肚子啊，凸出来啊，应该是怀孕。快点写。OK。我要让校长觉得啊，他们被网友霸凌的很严重，然后呢，破坏整间学校的名誉，被校长赶出学校。真的吓死我们学校啊！是啦，你看肚子肯定是怀孕了的啦，一定是怀孕了的。哎，来了啊！哇，还敢来学校啊？哎，人家来学校跟老师搞吗？你还来学校，怎么还不赶快去死啊？死啦！你这个贱女啦！你在那里狗哎！哎，我跟你们讲，做人呢就不要看脸，因为尖子呢是没有写在脸上的。啊，你讲的是真的是可怜啊，清白，没有看过真情。我跟蒙老师是清白的，我们只是好朋友。还敢说？顶嘴啊！顶嘴啊！哎呦，不要讲这样多啦，别去播啦，你们。真的吗？还比这个明星还要红啊！红遍世界了啦！不敢这样伤心啊！哎，可是这是事实啊。是啊，哼，啊这个。绿茶婊可是却被他们说成这样，到底是谁做的？为什么事情会这样严重？我不知道，现在所有的同学都把我当成妖怪一样，他们说我破坏了整个学校的名誉。你别担心，我帮你想办法解决。莫老师，我真的活不下去了，网络霸凌真的很可怕，我是有自尊心的。我知道，你先不要这么想。总之呢，这些事情都会过去的，我会帮你想办法的，好不好？啊？
boss 想要自杀，在哪里？都不被明灯，都同情没有啊？哎，要不然什么叫绿茶婊？我就赌他不敢跳。只要我跟他去，你们就很开心，是吗？开心。不要，不要，不要！小梦，我们跟你道歉，你别跳。是啦，你不要傻啦！哎呦，让开！小梦，不要跳上去是吗？来，我陪你一起跳。跳下去有什么好怕的？只是手断、脚断，五脏六腑都会爆出来。到时候我们家人就会看到我们死得很难看的样子。我是没什么啦，只是家人一定会很难过的。没关系，你要跳，我陪你一起跳。来，我倒数之下、哦，十、九、八、七、六、五。我不要跳了。傻孩子，你会这样想就好了。翁老师，你知不知道你在做什么？为什么把学校搞得一团糟，破坏了学校的名誉？校长，连你也不相信我。我和小梦是无辜的。无辜的？我们学校从以前到现在从来没有传过师生恋的丑闻，你们可是第一次。如果不是因为你不懂得检点，怎么会搞出这么多事啊？肖主任，你平时对我还不错，为什么今天落井下石？哟，我才不要你这种流氓老师站上边呢，你省省吧你。哎，到了这个地步，我也不知道应该怎么收拾这个残局。外面把我们学校的丑闻传得沸沸扬扬了。校长，我觉得真的不能把这种祸害留在我们学校了，我们学校会白白的被他弄垮。以前我们学校是多么的安宁啊，自从他来了之后啊，把整间学校搞得乌烟瘴气的。我和小梦根本就是被有心人所害。好，你们要我走，我现在就走。那我也不留你了，你到外面的社会呢，哎，不要伤害无辜啊。听到没有？不要再伤害无辜啊！不送啦。真的是太过分了。我都说了，那个蒙老师还不到两个星期就被辞退了，终于大快人心了。这间学校本来就不欢迎男老师进来教书，我要的是一间女权掌管的学校，男人都不是好东西。自从我感情失败后，我从来不会再相信任何男人，男人都是我们的奴隶。可以欺负他们那一刻是多么的满足，多么的光荣啊。小主任，你没事吧？小主任，你该不会中万字了吧？这个啊，比中万字更开心。
些人给你一个幸福的拥抱，有些人给你一段痛苦的时光，有些人给你一句敲醒你的话。春天到来，我们学会感受温暖，冬天到来，我们学会勇敢抵挡，四季变换，我们学会爱与被爱，相遇离开，把我们收敛得更加坚强。当青春还在，就应该任性的飞翔，当梦想还在，就应该不怕去等待，不管最后留下的是伤痕或勋章，那些都是我们必须为爱做的事。希望的假象，有些人让你明白生活的真相，春天到来，我们学会感受温暖，冬天到来，我们学会勇敢抵挡，四季变换，我们学会爱与被爱，相遇离开，把我们收敛得更加坚强。当青春还在，就应该任性的飞翔，当梦想还在，就应该不怕去等待，不管最后留下的是伤痕或勋章，那些都是我们必须为爱做的事，我们必须为爱做的事。老师，对不起啊，都是因为我的不理智害到你。哎呀，没什么事啦，我什么事情没有见过。人生呢，一定要经历风风雨雨才能够见到彩虹嘛。本来是我想安慰你的，结果变成你安慰我，谢谢你啊。谢什么了？你千千万万要记得，不要那么容易受到网络霸凌的影响。他们就是特地要攻击你、侮辱你，想要看到你痛苦的样子。他们甚至自己写什么自己也忘记。你为了这些不负责任的言论而伤害自己，值得吗？我知道了。如果以后遇到这些事情，你一定要跟家人、老师或朋友一起讨论怎么去解决。我现在已经很努力的在做心灵上的调试，心理的创伤也慢慢的复原了。那就好，那你赶快收拾心情去上课吧。可是我还不想上课，再给我多一点时间。我明白的，你好好休息，休息之后
一定要去上课。我会的，蒙老师，我不打扰你了，我先回家。小心。本校非常严厉地看待小梦被网络霸凌事件，你们知不知道网络霸凌造成的伤害是有多么的大吗？网络霸凌就好像是一把无形的刀，它把文字转换成为伤人的利器，受害者往往在被攻击之后心灵受到严重的创伤，甚至会变成忧郁症，所以才导致他想不开。校长说的没错，这些网络霸凌者真的是太无脑了。经过调查之后，有关当局已经清楚查到了霸凌者他们的 IP、 上传照片的人以及 80% 的霸凌者都是同一个 IP， 他们的地址就在你们其中的一位学生。如果你们今天还懂得做人的道理的话，就请你们站起来，勇敢地承认自己的过错。如果你们不承认的话，那我只好交给警方处理了。我是认真的，因为我已经知道 IP 是来自哪里。你们继续保持沉默的话，那就证明你们做错的事情根本不想悔改。我救不了你们了，好吧，不说话是吗？那好，我就交给警方处理了。校长，其实我们是在 Benny 的家上传的。其实我已经知道 IP 是在 Benny 的家的。快说，谁是主谋，还有谁参与这件事情？校长，你敢说出来的话，我其实我会让你一家大小的不好过。主谋是校主任，我敢不敢把他爆出来呢？你敢说出来就试试看啊！你敢，我一定会让你死得很惨哦！校长，是我阿元、小明、Findy、Dixon 还有 Benny 一起在 Benny 家做的。你们六个人给我站起来！你们知不知道网络霸凌的严重性？现在学校的名誉都给你们破坏了。万一那天小门真的跳了下来，我们学校除了痛失一位学生，我们学校的名誉再也没有机会翻身了。你说我该怎么向全世界的人交代啊？你们这几个没用的东西真的太令我们失望了。校长，我觉得不能轻易的原谅他们，一定要严谨的处罚他们。校长，我们知错了，求你原谅我们。校长，求你原谅我们。校长，我们会接受处罚的，我们真的知道错了。校长，我们知错了。你们给我听清楚，我要记你们大过，清理学校3个月，这是给你们一个教训，绝对不可以再犯，没有下一次，知道吗？清理学校3个月已经算是很好了，去哪里找那么慈祥的校长啊？还不赶快谢谢校长。谢谢校长。真的是气死我了啊！那个小校的主任啊，真的是极别过分啊，现在利用完我们啊，把我们撇开一边。是耶，那小主任真是太过分了，当下我极想把他名字爆出来。我极想要大大声把他名字念出来啊。哎呦，没有用的啦，他家里这样有钱，我们做什么都没有用啦。哎呀，是算了啦，我们被发清理学校3个月已经很好了咯。哎，你们记得以后不要再网络霸凌了咯。对呀，我也觉得很亏欠小梦，如果他那天真的跳下去的话，我们一定会后悔一辈子的。是，虽然我们是真的有错，但是没有想到原来我们一直以来都被小主任利用着。而且再说，你们觉得孟老师真的有这样坏吗？说真的啦，当天如果孟老师没有救小孟的话，我们现在分分钟就要坐牢了。
真的，你说的没有错。哎，门老师不在那边教书，好像少了什么东西这样哦。是啦，之前门老师有在的时候，又当老师，又当校工，你知道啦，我们的校长急吝啬，校工都不要请。现在门老师走了，我们就要自己当校工。快点啦，再不收拾的话，我们就跟我回去了。哎，那边好像有一个东西哎。喂，笔记本哦。哎，是孟老师写的东西。怎么会有我们的名字的？原来孟老师一直以来都有计划着想要怎么教好我们。看来我们错怪他了，原本还以为他是进来混的，没想到他真的是有心要教好我们。真的，现在怎么办呢？我们应该为孟老师做点什么吧。对呀、啊，我们辜负了老师，又害他被学校开除，真的很后悔，我们真的不应该这样做。来，我东西给你们商量。大家好，我是阿元。我是 Benny。我是阿旺。我是 Dixon。 我是 Findy。 我是 小米。之前中爱中学传出蒙老师和小梦的师生恋事件，其实都是我们在污蔑他们，所以我们希望可以借助这个影片衷心的和他们两位道歉。我们当时因为私人恩怨不喜欢蒙老师，所以我们偷拍了很多他们的照片 po 上网，并伪造身份来网络霸凌他们。我们真的觉得错了，真的对不起蒙老师和小梦，也希望得到大家的原谅。这次我们得了很大的教训，也被学校记大过，以后绝对不会再犯同样的错。其实孟老师是一个很好的老师，他不只教好我们所有的学生，也救了学生的性命。我们差一点害到小梦自杀，幸好孟老师出现，才没有酿成这一次的悲剧。没错，所以我希望在这里借助大家的力量，share我们的影片出去，让更多人看到这一个影片。所以我们希望看到这影片的所有网友们和民众们，可以和我们一起支持孟老师重新回学校教书，让校长回心转意，重新给孟老师一个当老师的机会。谢谢大家。谢谢大家。民众热烈支持孟老师回归中爱中学，六位同学认错影片引起超大回响。一定是那个蒙老师自己请人登报纸，不择手段，真不要脸！我才不相信会有民众支持这种流氓老师。进来，是啊，校长，外面来了很多民众。校长，你可以过去看一看吗？怎么回事？我们出去看看吧。孟老师，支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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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孟老师。大家冷静一点。校长，你不觉得开除孟老师是这间学校的损失吗？我的弟弟曾经是多么的叛逆，经过孟老师的教导后，他整个人都变了。对啊，孟老师冒着生命危险救了小梦，那不是应该值得赞赏吗？还孟老师一个公道，我们要的是一个真正的好老师。支持孟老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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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支持孟老师。好了，大家先听一下校长说好不好？大家请冷静一下，我今天看了报纸，谢谢你们对本校的关心，也知道孟老师伟大的精神引起了社会热烈的回响，我会慎重的考虑你们今天提出的意见。校长都已经说了他会慎重的考虑，所以就请你们给校长一点时间，你们先回去吧。如果你们想要表示自己是有公道的人的话，那就不应该在这里干扰学生们上课啊，对不对？
好吧，我们就给他们一点时间吧。校长，你要好好的考虑，不要错失了一位那么好的老师。我们走吧。走。老师一个这么好，老师把他给炒了，也太浪费了吧。你们还有脸见我的咩？还找我做什么？蒙老师，真的对不起。我们不敢叫蒙老师原谅我们，但我们的道歉都是诚心诚意的。我们知道了网络霸凌的严重性，我们再也不会这样做了。老师，之前网络霸凌的事件都是我们一手策划的，我们现在真的知错了。对不起，孟老师，我们知错了。孟老师，我们不应该这样子误会你的，原来你是为我们着想的。看，流言散播之后，就会好像这些棉花一样，再也收不回来了。这些小小的变化，都会造成很大的影响的。你们随便在网络上乱留言，以为很简单，但是你们知道受害者心里是多么的难熬吗？如果那天小莫跳下去了，你们全部都是杀人凶手啊！老师，我们已经知道这个道理了，我们以后不会再犯了。都是我们害的，被老师被学校开除的，我们真的后悔。好吧，我也看到了你们道歉的影片，只要你们用心悔改，还是可以有很好的前途的。只可惜蒙老师没再叫我们了。老师，我们也用尽所有方法让那些民众来支持你了。没用的啦，校长那么坚决地开除我，只要你们用心读书，就是给我最大的回报了。那么老师，以后我们有什么不明白的地方的话，我们可不可以回来这里请教你？当然可以啊。喂，孟老师，熊海中学想邀请你当我们正式的老师，你有什么看法呢？真的吗？我当然愿意啊，校长。好，那就明天来上班吧。谢谢，谢谢校长。老师，该不会校长要你回来？不是，校长是要我当你们正式的老师。一路走来不容易，懂我的人不离去，只要你们在这里，就不怕风雨突然来袭。不管努力不幸运，就没资格耍脾气耍任性，因为你们的肯定我不犹豫。人生太多道理，管它什么向前进，勇敢相信自己，就能无所畏惧，给你最猛的爱。蒙老师，欢迎你回来。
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啊。那以后就多多指教咯。这么简单穿得特别帅啊，一定要的吗？我今天第一天正式成为老师，哎，我发梦都没有想过老师竟然会来当我们的老师啊。所以我们一定要好好珍惜我们的好老师。老师，我们答应你一定会好好念书，不会再辜负你了。嗯，好了好了，我们去上课。走。等等我，小梦。是是是，小梦。哎，你们做什么？小梦回来就代表她原谅你们啦，快点叫小梦过来啊。小梦过来吧。小梦，小梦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，等我的人不离去，只要你能在这里，就不怕风雨突然来袭，我努力不幸运，就没资格耍脾气耍任性，因为你们的肯定我不犹豫。太多道理，管他什么向前进，勇敢相信自己，就能无所畏惧。给你最猛的爱，把握现在。Never ever give up。我是要你们帮我按摩，冰弟跟小明呢负责泡咖啡。小李点就点吗？学校从来都没有人理我，真的是欧训啊。觉得这种男人的声音是第一次，很好，正能量，很好的体验。而且我觉得这个乌鸦搭配好奇怪，他怎么可以从你这边，然后又骗到我这边？他让我很感动，就是因为我在这前面演小梦，然后小梦是那种很卑鄙的女生，然后今天乌鸦第一次的吸引在我身上，所以我就觉得我应该会说下去了。应该不会说呀，我觉得是开工大吉来的，知道吗？大便是跑出来的。你来做什么？啊，然后没有，然后你就直接跑这样，啊，然后你就摸屁股，很简单。我觉得有一点，再兴奋一点。是深恋的绯闻 ，sorry， 真的不能再 ，sorry， 再来。洪老师，哈哈哈哈 ，Angie。你是新来的是吗？你是女孩子，他抓你旁边绑住，不要给他靠背了，好吗？是不是？还没有讲完，你走了。你是新来的，太大声，他的气已经，他就整个气已经走了。OK， 不要紧。哦，就这样，你就什么都不要说。你哦，对呀、啊，来好来。真的是哦。哎，没有穿内裤才是笑的啦。有些人给你一段痛苦的时光，有些人给你一句敲醒你的话。春天到了，我们学会感受温暖。冬天到了，我们学会勇敢抵挡。四季变换，我们学会爱与悲哀。想你离开，把我们修炼得更加坚强。去哪里找？我看这个什么。当你们要去哪里找他们？哎，恐龙，你上台！哎，上台，你把手拿来！当梦想还在
就应该不怕去对他，不管最后留下的是伤痕，或许的那些都是我们是为爱做的事。哇，老师，你这条棍，你这条棍，没事，乖乖听什么？什么？老师，记得乖乖听话。哈哈哈哈哈！OK OK， 好，来，我们还有吗？哦，没有了，再来。精彩。